这人气也没谁了。根据微博最新的投票数据统计，我们可以看到，在年度最受欢迎运动员的投票榜单中，孙颖莎遥遥领先于其他人。自从东京奥运会结束后，孙颖莎每年都占据着这一榜单，今年应该也没有悬念。目前，孙颖莎所获得的票数为1400万，而且她的球迷还在每天给她投票，与第二名王楚钦的差距还会增加。王楚钦目前共获得630万投票，落后莎莎700多万。虽然不能冲击第一名，但第二名还是非常稳的。第三名同样是国乒队员，在巴黎奥运会夺得单打金牌的樊振东，全满贯获得者，他获得了138万投票，已经落后王楚钦太多了。杀头组合保持在前两位，压力不大。樊振东和陈梦在新周期还没有为国出战过，人气确实会受影响。陈梦仅获得了13万投票，而我们熟悉的全红婵，她绝对是国内体育圈人气最高的运动员。不过，她的粉丝可能很少玩微博，仅获得了12.7万投票。